你不要咬我的脚，你自己玩。妈妈要起来了啦。只认识那只小只的乔，哦，琪琪掉了。看乔舞好亮，好干净哦，那都没全磨，我们那都是口水的。乔舞，哎，你不要琪琪哦，琪琪，对啊，我就说这只好像有点太大只了。他还是要那一只啊？对啊，那只比较小。你不要琪琪哦。不喜欢啊、哦，那你还是要巧虎，就琪琪的头。有啊，巧虎琪琪穿衣服你喜欢。不行，你只要说明书哦。好啦，那巧虎琪琪先睡觉哦，那你先玩那一只就好了哈、哦。妈，
妈。哈哈，他，哎呦！要不要先给他吃药？谁问我？好啊。拿回家再喂好了，再给他一毛到。再帮他补补妆。听他提吃药，不乏有益，却越为他益。他就会自己用。叫我老公开的。哇，这个以后你也可以自己用。拿着，拿着，拿着。啊，对啦，哪一个颜色你喜欢？腼腆的小帅哥。这一只吗？你每一只都啊？爸爸要哪一只？金波影不会坐，只会站。哦，厉害啊！变掉了。可以啊，金波影。可以啦，可以带推车啦，我们也会带啊。不知道，他叫我应该下午就回来吧，因为我们不去一个地方啊。对啊，他不会开车。哎，回公里有补助啊，一点点而已啊，大概700块而已吧。对啊，对啊。嗯，逛一下，我们先慢慢逛啊。谁去逛一下？